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万，很高兴我们又见面了，欢迎收看本期精彩内容。这个世上真的有人可以一生顺遂，没有挫折和苦难吗？我想肯定是没有的。正如李白诗中所云，行路难，行路难，多歧路，今安在。人生之路有坦途，就会有低洼。曾经有人问，要怎样才能让我的人生更加顺利呢？其实早在战国时期，鬼谷子就告诉了我们三句真言：遇横逆之来而不怒，遭变故之起而不惊，当非常之棒而不变。鬼谷子是何许人也？他是战国时期的传奇人物，是纵横家的鼻祖，道家的代表人物，兵家尊称他为谋圣。鬼谷子的学说非常重视实用性，即便在2000多年后的今天，仍然非常高的借鉴价值。鬼谷子认为，欲成大事者必须有非常强的应变能力，才能应对瞬息万变的局势，尤其是逆境中的反应，更能体现一个人的能力和修养。在遇到突如其来的变故或他人无端的指责时，如果处理不得当，很容易横生枝节。人在遭遇不顺的时候，第一反应不是抱怨或是发怒，而是冷静下来，弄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，然后想对策解决。人生一世，应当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，不因外界喧嚣而浮躁，不因他人的言语而怯懦。只有学会顺其自然地接受生活，才能在生活的逆流里由逆转胜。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，黄河决于顶而面不惊。当人生遭遇变故的时候，要学会从容应对，处变不惊，慢慢修炼出一颗强大的内心。每当遭遇不顺心之事，想想这三句话，定会让福报不请自来，也会让你的人生路越走越宽。01，遇横逆之来而不怒。遇到不顺心的事，不发怒，不埋怨，这是一种修为。要知道，人这一生总会遇到不顺心的事，或是碰上不顺眼的人，人生不如意的事十有八九。如果遇到一点不顺心的事就暴跳如雷，甚至将脾气发泄在周围的人身上，这种做法极其幼稚和不明智，愤怒解决不了问题，随意对他人发泄更加会让人看不起你。可有的人一遇到不顺心的事就容易变得烦躁不安，烦躁到对任何人都要发脾气，这是相当幼稚的。发脾气并不能解决任何实质性的问题，反而会让事情变得更加糟糕。人在情绪激动时，很容易做出冲动的事，让自己追悔莫及。因此，遇到不顺心的事，首先冷静下来，弄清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再想对策解决。真正的聪明人，遇到事情第一反应不是抱怨或发怒，而是想办法解决问题。距今2000多年前，孔子就曾告诫世人：不迁怒，不贰过。真正聪明的人，在遭遇不顺的时候，第一反应不是抱怨或是发怒，而是冷静下来，弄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，然后想对策解决。前段时间看到一个新闻，一对夫妻开车回家途中，妻子不小心将车开上消防栓，导致翻车，结果两口子都受了伤。丈夫惊魂未定之余，查看了妻子只是皮肉有碍无大碍后，提议和妻子合个影，立此存照。想想要是换成遇事喜欢发脾气的丈夫，他或许一开始就责备妻子不会开车了，甚至还会吵起来，从你会不会开车指责发展到当初为什么要买车，买车的钱又是怎么借来的。成年人的生活里有一种修养叫遇事不生气，不生气看得透，想得开，放得下，是一种本事，更是一种人生格局。面对人生途中的各种不顺，学会控制脾气，不生气，摆正心态，乐观地面对一切，才能过得幸福。
02. 遭变故之起而不惊。遭遇突如其来的变故时不惊慌失措，这是一种气度。没有人的生活会一直一帆风顺，在遭遇变故的时候，一个人的应变能力很大程度决定了他的成就。宋朝有一个叫吕文静的人，他有四个儿子，为了考验出哪一个儿子兼备宰相之才，他吩咐丫鬟在四个孩子的玩耍的院子里故意摔碎一件珍贵的玉器。目睹玉器摔碎的整个过程，四个孩子中有三个孩子哎呀一声，急忙跑去报告夫人，只有二公子公柱凝然不动声色，好像什么也没有发生一样。吕文静见此状，就问他，玉器摔碎了，你为什么一点儿也不着急？公柱平静地回答，父亲，已经碎了，急有何用？果不其然，后来公柱做官做到了宰相。成大事者遇事处变不惊，这是一种难得的气度。就像晚清两代帝师翁同龢所言，自古以来，贤圣之人越是遇到惊天动地的大事显示，越能心静如水，处变不惊。2018年5月，在万米高空，3U8633航班在飞行途中，驾驶舱右侧前风挡掉落，导致舱内瞬间失压，气温迅速降到-40多摄氏度，舱内仪器多数失灵。在如此恶劣又危险的情况下，机长刘传健镇定自若，凭着过硬的飞行技术和良好的心理素质，最终让飞机平安着陆。如古训言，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，黄河决于顶而面不惊。当你的人生遭遇变故的时候，要学会从容应对，处变不惊，慢慢修炼出一颗强大的内心。03. 当非常之棒而不变。受到他人无理的指责或诽谤时，不争辩或反驳对方，这是一种胸怀。活在红尘俗世，无论是谁都会被他人评论，说长道短，偶尔也会遭遇别人的讽刺、谣言和诽谤。如果面对这些重伤和诽谤采取不解释、不争辩，便不会扰乱自己的内心。王阳明平定宁王朱宸濠的叛乱之后，诽谤和议论他的人越来越多，有人是嫉妒他的权势，有人是不满他的学说，但王阳明对此并不在意，只是一心一意地修养自己的心性，尽心尽力地传承致良知的思想。他深知浊者自浊，清者自清的道理，人贵在自我修养。假若自己确确实实是个圣贤之人，纵然别人都来诽谤他，也不会对他有任何损害。就好像浮云遮蔽太阳，浮云怎么可能对太阳的光明有所损害呢？受到指责时，第一时间不是为自己争辩，而是先反省自己，对方的指责是否有道理。如果对方言之有理，要痛改前非，并感谢对方的指点。如果对方是无理取闹，那也无需搭理对方。俗话说，宁和明白人吵架，不与糊涂人说话。与这种胡搅蛮缠的人说话，纯粹是浪费时间。人为什么年纪越小活得越快乐，越大活得越痛苦？因为越长大，生命的污染越多，而又没有清洗，所以越痛苦。如果我们一个月不洗脸，甚至10年没有洗脸，我们会是什么感觉？别人看到我们是什么感觉？我们一定会觉得很难受，不敢出门，别人看我们也很恶心。这是说我们的外在，现在回到内在，我们的心。好多人一辈子都没有清洗过这颗心，心中充满垃圾，丑恶不堪，所以绝对是痛苦和灾难的。虽然我们的脸天天会脏，但是我们可以把脸洗干净，甚至像下美井的工人的脸，虽然像非洲人一样漆黑，但是只要他会清洗，再黑也能洗干净。只要是凡人，就一定会犯错，没犯过错的人就不是人了。
但是尽管我们犯过错、犯过罪都不重要，只要我们学会清洗。清洗心灵世界的方法就是忏悔。肮脏和丑恶只是生命成长过程中一时迷失的正常现象，只要觉悟，愿意清洗，并找到清洗的方法，一切都是可以清净的。当谣言和诽谤来临的时候，不需要急急务求去澄清，只需要自己心境坦荡，谣言定会不攻自破。一个真正有修养的人，即便面对别人的诽谤，也是极有君子风度的，他们会以坦然的心境面对诽谤。故此，当遇到不顺心的事情，请谨记这三句话，时时自省，让自己走出逆境，相信福报会不请自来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那么你还有什么想知道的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小万。我们下期再见吧。